生完二宝，生活忙碌没有时间运动的时候，最爱做这个，现在已经减掉10公斤啦。2颗鸡蛋，加入盐巴、黑胡椒，搅拌均匀之后，偷偷加一些起司，增加美味度。我喜欢把节瓜切成约8公分厚，铺在已经预热好跟淋上橄榄油的锅子上面，平均淋上干液，盖上盖子，中小火烘它3分钟就完成啦。因为加了起司，蛋吃上去会有一个奶香味，再加上自己喜欢的配料，这个卷饼1份只有399大卡，有36克蛋白质。微加的蛋香配搭熟度刚好的节瓜，每一口都在嘴巴里面强力喷汁，真的太好吃了。今天先这样，我先吃东西咯，下次再跟你们做有趣的减脂料理。